Selina 和男友小徐在三月宣布两年有了爱的结晶小妖过，事后他就鲜少公开露面。其中他和 Ella 日前在 Hebe 的演唱会舞台上惊喜现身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我们是。看到 SHE 暌违四年的世纪合体，粉丝每个都被感动到大喷泪。而目前他孕期来到八个多月，虽然正准备迎接宝贝儿子的到来，不过到了七夕，小徐该给的浪漫也没有少哦。 Selina 就在现实动态放闪，只见小徐准备了粉色系庆祝气球，上面除了印有他的小名 Nana 之外，还有宝贝儿子腰果的英文。 Selina 开心写下小徐求生欲强烈，孕妇觉得放心，同时也祝粉丝们七夕情人节快乐。事实上 Selina 和男友至今尚未松口结婚仪式，他们觉得一切等小孩健康诞生再说，但看到两位的感情这么甜又稳定，相信好消息就在不远，已经太期待小妖果的出生了。